别再用保鲜膜啦，用起来太麻烦啦。这是新款的一次性保鲜罩，食品级材料，松紧的设计，一拉就可以把碗盘密封好，不管大小碗盘都可以用，放冰箱可以防止串味，用完直接扔掉。终于找到了这种可以直接接触食物的保鲜膜套，这一款是食品级 PE 材质，剩菜剩饭用它一套就可以，还不挑盘子，能冷冻还能微波炉加热。终于找到了这种可以直接接触食物的保鲜膜套了，每天的剩菜剩饭用它一套就可以了，还不挑盘子，能冷冻还能微波炉加热。这种可以直接接触食物的保鲜膜套，它是 PE 材质，比传统的这种使用起来更加方便，平时的剩菜剩饭用它一套就可以，还不挑盘子，能冷冻还能微波炉加热。